5块的是吧？对，一个才5块钱。好，一个5块钱，然后有饭有菜，非常的经济实惠啊！这一坨糯米饭就能吃饱了，非常的经济实惠哈。现在这种大环境啊，朋友们，就这个品是一个不错的品啊，一个人就能轻松搞定，而且操作起来非常简单，利润达到70%。像我们的土豆丝呀，我们的海带丝啊，萝卜啊，折耳根。葱花这些都可以提前，就比如说我今天下午的时候，我就把土豆丝给它搓成丝，泡在水里面，第二天早上起来直接加工，啊，然后提前把所有的食材准备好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出摊了，知道吧？它操作起来是非常简单的这个品，而且利润又高，一个人轻松搞定。糯米饭加脆臊加饭。脆臊加饭。对。加海苔肉松吗？脆臊加饭加海苔肉松，脆臊加饭10块，12块。出示付款码。12。京东收款112。包一个12的，辣椒要的哈。要的。包一个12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哈。已经付上。好，谢谢。辣椒，然后加肉松，喜欢吃就加，不喜欢吃不加，因为这些东西是需要加钱的。好，需要加钱的。这是脆臊、花生、土豆、海带，它不要，我们就放折耳根、萝卜、葱花，再放点辣椒，再放点肉松。这个是12啊，朋友们哈。然后还有一片海苔，海苔的话我们要先包好了，先包好，然后再给它加进去。这是加饭的，所以说呢要多一点。海苔，我们这是糯米饭团，只是手法不一样而已，朋友们哈。其实它就是糯米饭，只是我们换了一种手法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做出一个差异化哈。来，慢走。好，谢谢。全家福11，自己付一下，谢谢。全家福。你看，我们饭必须要加这么满，而且的话还来不及呀、关键是你知道吧？辣椒要不要？辣椒要是吧？做一个全家福给大家看一下，全家福放辣椒，全家福是11哈，然后甜肠，然后再放我们的腊肉，烟熏腊肉啊。然后还有一个是脆臊、花生、土豆、海带、折耳根、萝卜、葱花，再放点辣椒拌一拌。喜欢吃辣椒就放辣椒呀，不喜欢吃辣椒就不放啊，因为它是一个是一个大众品，喜欢吃辣就加辣，不喜欢吃辣就不加啊，喜欢吃糖就加糖。麻烦你自己拿个袋子装，谢谢。好，帮我做饭。对不起啊，今天做饭有点赶。对不起。加点盐就行了。是啊。不是交换的问题，是那个主播在哪里的话就不方便跟大家讲了。主播在贵州贵阳哈，但是我们在贵阳有20多个店啊。我们在在贵州贵阳官商湖区西南国际商贸城1号楼的北门门口，在西南国际商贸城2号楼三小茂美食街，在西南商贸城1号楼的中庭啊，然后还有在花果园 M 区10栋中环广场、兰花广场、财富广场2号楼、4号楼、金融城、金融街，还有桂坞路、兰州路市一层，哈，这些都有我们的店，还有青城小区哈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店。然后我们的清正、花溪哈、工业、财经、明德哈、航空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店，朋友们哈。所以说我们在整个贵阳有20多个店哈。因为我自己忙不过来了，因为我要让我们歇口气嘛，对吧？要让我们2个歇口气，我们实在是忙不过来了。
做水。但是你不加水的话，这个饭筋都好不到啊。不加水的话，这个饭水少了，它饭筋都好不到。水多一点嘛，它一会儿就上去。怎么联系？想学的朋友们哈，点主播的头像，点进去之后，把你的小私小信留一下，下播之后联系你们。一定要把你们的阿拉伯数字留下哈，要不然我找不到你哈。点主播的头像，点进去之后，把你的这个车不能够抬出去，抬出去的话是挡到那个通道。它本身我们在这里就很多人盯到我们，因为我们位置是最好的，晓得吧？那时候主要是我们打扫卫生阿姨推，差不多推到中间去了。因为我早上远，我看到头啊。今天早晨啊？来的早晨来的时候啊？我来得早，我6点来得到啊。我很能走。我5点过钟出门的。真的是吃了壳，真的是。要老几盘？几块的5块啊。辣椒要不要放？没有。不要辣椒啊？有没有去摸盘下面的？我晓得的。我给你放。我晓得，看得到。不要点这。不要白糖，要不要放点？白糖放掉。放一点哈。辣椒和折耳根不要。土豆还有多少啊？哦，海带呀，海带呀。我看是哪不？那种不啊？大不啊？哦，好，够了。钱付过了哈。我就是好像是没付。请出示付款码。付一下，谢谢。好，对。新增收款5元。腊肉的，好的，按个8，谢谢。请出示付款码。辣椒要不要放？要的。新增收款8元。腊肉。做一下呗，做一下。你是中午播的过啊10点钟还没过了，中午这波还没过。上午是2波。今11点。现在就是断断续续的。还有12点啊，就播哈。谢谢青梅。
想学的朋友们点主播的头像，有问题赶紧打在公屏上，因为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弄的是多少饭哈。然后这里还有半桶，我们这个桶的话是很高，是56升哦，60升的56升哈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是56升的一个大桶，这里的话还有一个半桶。几块的？吃几块嘞？脆炒加饭。脆臊加饭。不要花生。还没有讲完呢，朋友们稍等一下哈，先给他包一个再说。脆臊加饭不要什么来着？不要花生。好。其实像这个花生的话做了我再讲啊。付过了。那个浅尝。辣椒要放吗要嘞。？10块，自己付一下。说8块。哦，8块，不好意思，我记成上面那个人去了。自己拿个袋子，小哥哥。啊？袋子，塑料袋。我们可以就比如说哈，今天给你拿的食材，比如说卖到中午1波之后，你感觉你感觉土豆还剩得多，那么配你这些饭，感觉好像可能到下班会剩的话哈，那么你那个时候你就要找点自己的零食，而就是土豆多搞一点，然后自己最多是适量这样子去抓，晓得吧？要尽量的把土豆弄来卖完，因为土豆的话第2天是不能卖的。这个话见不到。对，意思就是说中午1波过了就晓得了。就像我遇过黄瓜一样，昨天我感觉这个东西不够，明天先提前去买一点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准备的是多少饭哈。然后首先这个是一个大半桶。半桶，然后我们这里的话是已经空了，还没洗呢，没时间，要中午了哈。这两个桶，然后还要再加上我们这里还有一个小筐，然后2个大筐，这是大筐哦，大半筐的样子，好，然后再加上我们这里，然后再加上我们早上卖的。今天我们拿的是270斤啊，非常真实的一个直播间。我的饭毕竟在这里，如果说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说我是假的，我不可能准备那么多饭，那都是钱啊，丢掉的全部都是钱啊，朋友们，对吧？好，非常真实的一个直播间哈。我们忙的时候非常忙，闲的时候呢是很闲。就像比如说你们在比如说像有一些人哈，他是选在那个工业园区啊这些哈，那么你选择在那种工业园区啊或者学校门口啊这些哈，那么你们那个就是忙的时候非常非常的忙，因为下班的点儿大家都是那个下班的点儿，是吧？然后上班就是可能就一个人都没有，所以说就是跟你的位置有很大关系哈。你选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，决定你多久出单。还有就是哪个时候人流量多，哪个时候人流量少，它都是有那个的哈。说比如说有一些人选在那个写字楼啊，对不对？那写字楼的话，可能星期一到星期五生意好一点，然后3、5的生意好一点，是吧？然后我们的星期六、星期天，因为写字楼一般就是5一、国庆节假日啊，然后
然后再加上一个星期六、星期天哈双休，所以说呢，星期六、星期天过节假日，那可能你的那个就营什么业额可能就要低一点。那如果说你星期一到星期五的话，生意就要好一点，而且哈只限在2点钟以前。因为他们为什么？因为写字楼那些他们很多人下班下的比较早，很多人都要出去吃饭呀，或者在下班下的早的话，就是在自己家里面吃，他都不会点外卖。在外面吃东西的人肯定是都是比较忙的人，或者说请人吃饭这些，或者家里面没有做这个糯米饭的，家里面没有做饭的这些，好，所以说呢，他会选择在外面吃哈。一般来讲的话，就是要看你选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，这个位置是非常重要的，朋友们啊，决定你的生意。而且就像我们这里也是一样，我们这里的话就是星期六、星期天哈生意要差一点，星期一到星期五生意好一点。好，星期六、星期天至少要降一半的营什么业额，哈，至少要降一半。然后呢，如果是星期一到星期五的话，我们可能就是我们可能就要好很多，好，要好很多。现在最后一波了。啊，晚上下单就行。所以说这个朋友们哈，做生意选址是非常重要的，选址非常重要，选址大于一切，哈。还有就是很多人他就是大家互动一下嘛，有什么问题打在公屏上嘛，大家互动一下。在哪里买？主播在贵州贵阳哈，在贵州贵阳。如果你没有在贵阳的话，是买不到的。这个用保鲜膜跟我封一下的哈，因为等会儿脖子有点不够，等会儿中途换很麻烦的很。我现在先把它用了，把这个用了的。
个熟什么给他？这个切哈，这边是熟的，这些是。现在你咬起的时候，你就感觉得到它有点嫩，硬戳戳的那种感觉。你这样子插下去，你就晓得了。我要腊肉的，好的，辣椒多放一点。好的。自己按个8。请出示付款码。京东收款8元。我把火力关了吗？好。辣椒多一点。来，这里装个袋子。我要腊肉的，好。有什么忌口吗？多放辣椒。多放辣椒。出示付款码。京东收款8元。自己拿个袋子哦。你吃的是什么？这碗普通的。好。请出示付款码。你来时多少可以交汇？你吃的是什么来着？重新说一下。你吃的是哪种来着？普通的。辣椒要不要放？不要。一般是2到3天，朋友们哈，一般是2到3天，没有学会可以多学几天哈。这条是需要交3块钱的，朋友们哈。你吃的是5块的哈。哎，对。好，我再确认一下，我怕他给你18块的给你做成5块的了。哎，好了。你把个盆盆放来，你要侧边忙忙的时候，然后等会儿比如说你要擦的话，哎对，不要擦地上。天长。哎呀天哪，好烫啊！天长的。8块。辣椒要不要放嘛？辣椒多点。好。京东收款8元。多点。谁吃吧？我有点太难。好。
慢走。刚刚包的几块的？5块是吧？现在包一个5块的给大家看一下嘛哈。5块的话就是加素的，没有肉，这是5块。加肉的话就是8块。5块钱一份，有饭有菜，非常的经济划算哈。辣椒要吗？自己付一个5哈，小妹，谢谢。花生、土豆、海带、12根，好，萝卜，好，再放点。他不要葱，我们就不放葱。5块的哈。好的，那这要不要这？不要海带，姐姐。好的。不要海带，其他就给你多放一点。京东收款5元。这就是5块的，朋友们哈，5块的就是素的，就是放花生、土豆、海带、萝卜、葱花12根，加8块的话就是加脆哨或者腊肉或者甜肠，啊，这是我们的甜肠。很多人说为什么我的甜肠是切成片片，为什么不是一根一根的？啊，因为我们的甜肠是纯肉，没有加一点淀粉的。好，而且我们的甜肠为什么要多加3块钱？别人都多加2块，为什么我们要加3块？因为我们的甜肠是好的那种，没有一点猪毛的那种猪腥味儿，好，没有那种腥味儿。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知不知道，就是平时你们在就是那种饲料猪啊，就是那种炒出来的那种肉有一股腥味儿哈，我们家这个是没有的。在哪里？主播在贵州贵阳，你是在贵阳吗？这位朋友，你在贵阳吗？主播在贵州贵阳，就是在贵州贵阳本地卖贵阳糯米饭哈，朋友们。你是在贵阳吗？还是在哪个城市嘛？你打公屏上我看一下。太远了，你在哪个城市？对，我们就是在贵州贵阳本地啊。我去洗一下。再过一段时间吧，9月份以后就可以跟大家寄了。好，9月份以后尽量的就是。今天的太阳好大呀，我的天！
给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是有上 CCTV 啊，然后我们的那个商标是钱小喵啊，钱小是什么？钱小喵糯米饭啊，谢谢糯米饭。然后是有明星代言哈，有明星代言。想学的朋友们可以点主播的头像，点进去之后把你的小私小信留一下，下播之后就联系你们哈。几个配菜，有花生，有土豆丝、海带丝、鱼腥草、萝卜和葱花。我们是配菜是做比较简单的，首先你要考虑到一个成本，还有一个呢，并不是说你配菜越多就越好吃。其实这个糯米饭最重要的就是辣椒和糯米饭的配方，一定要做好哈。其他的，比如说你可以往里面加油条酥，加那个花生，什么那个油条酥啊、粉丝啊，然后那个黄瓜丝呀、酸豆角啊，这些其实还有什么鸡蛋啊，这些自己现煎的鸡蛋啊，这些其实你都可以加进去，都可以加进去的。但是那些还有鸡柳、香肠、蛋黄啊，这些都可以加。像我的一些图图，他说可不可以往里面加海鲜、加虾？可以呀，对不对？加海鲜、加虾这些都是可以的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可以往里加那个手撕牛肉呀、手撕鸡呀。像我内蒙古的一个图图，他说他们那边牛肉可不可以加进去？你可以结合自己本地的一个情况去加这些东西。但是你要搞清楚，喜欢吃辣椒，像内蒙古那些就不喜欢吃辣椒，不吃辣椒，那么你就。你就那个啥，就是你就不放辣椒就行，因为我们的糯米饭大家看到没有，糯米饭是有颜色的，糯米饭是有颜色的，所以说呢它是有味道的，配方在里面，好，配方是在里面的，所以说我们的糯米饭呢，哈，就是糯米饭非常的重要，饭的配方和辣椒的配方是核心，然后其他的配菜的话就比较简单，哈，什么鸡柳、香肠、蛋黄都是可以往里加的。像鸡柳、香肠、蛋黄这些，其实它都是成品来的。我不知道这么讲大家能不能理解哈？好的，好的，等一下。像我们的鱼腥草啊，这些都是没有拌过的。很多人说啊，你的鱼腥草都没拌过，为什么我看到别人卖糯米饭，折耳根都是用辣椒来拌过的，为什么你的不拌呢？是有原因的，朋友们。好，我们是现拌的。就大家看到我在包糯米饭的时候，我都会在菜上面打辣椒，啊，都会在菜上面打辣椒的。现在的人少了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，朋友们哈？点主播的头像，点进去之后，
把你的小资小信留一下，下播之后就联系你们。我想换一个平台播，朋友们哈，我想换一个平台播。如果说有想学的朋友们哈，可以换到我另外一个平台。这个最便宜海带差不多吧，不用加，现在小不香？不加。这应该不也不香了。换金黄的主播想换一个平台，我想在这个视频号里面播，大家搜谢鸡糯米饭就可以了。啊，那这样吗？请出示付款码。金额处分5元。配菜哈。来，好，慢着。